大家好，我是末端，欢迎来到科技慢星云。这期讲的是 Sound Tools， 按它官网讲法是100%免费的，有17种音效啊。它是做什么的呢？它是一个 AI 免费在线多语音效果的转换器，同时它还说是100% private， 也就是说它是音频在浏览器本地运行的，不会把你的音频上传到云端上去。向下拉就可以看到它有很多预设好的效果，以及它的高级控制。按官网的讲法，手机或者电脑都能用，免费无限制可删用，完全不需要账号。视频推流机制创作不易，请大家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。目前它是有一点点瑕疵啊，就是它的音频变声之后会有一点点机器人的感觉啊。当然如果你选的就是机器人的话，那结果是挺不错的。点选择文件，上传一个音频。这里有很多的效果，随便选一个。下面有它的高级控制，基本都看不懂，所以翻译一下。我觉得这个应该翻译成音调之类的，至少不能翻译成沥青。翻译完以后依旧大部分看不懂，没关系，不管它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己试一试。我们已经选了一个声音效果了，点这个播放按钮，试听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末端，欢迎来到科技慢星云。今天主要是讲 AI 声音处理。刚才听到的就是结果的，有一点机器人的感觉。我们再换一个，再试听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末端，欢迎。再换一个，再试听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末端，欢迎来到科技慢星云。今天主要是讲 AI 声音处理。大家好。这个就是试听的结果了，它还有很多其他的选项。向下拉，点 Create Voice Change 的 Audio， 这个就是下载了。它目前只支持下载成 MP3 格式啊。点一下看一下能不能下载，能下载就是真免费了，确实可以下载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试一试，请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，谢谢。